天呢下午3点有一个很重要的记者会，就是赖清德副总统他选总统，他的搭档是谁？确定了，就是萧美琴。哎，永宏我行清稿哈，萧美琴他是以驻美代表身份返台述职嘛，啊，不过他说哦，我要请辞驻美代表这一个身份了哈，而且在礼拜三的时候应该就会去登记。那你会怎么看这一个人选呢？这样的搭档？其实我觉得提名萧美琴出来是非常好的一个棋，然后这里面带来几个层次。第一个先跟大家报告，我最近在去辅选啊、主持啦、不同的地方，我发现啊，不管是南投、彰化，还包括我们台中，大家现在都在 book 萧美琴的时间，还没宣布就已经到处在问了。我相信佩欣应该也在 book。我刚才有敲到吗？刚才在问。太慢了。对，大家都在敲萧美琴的时间就是我们的副总统已经出来了，当然对手还不知道了。国际关系是未来台湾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而萧美琴这一块不但是可以加强赖清德的这一块，就补强赖清德这一块，赖清德本来已经很熟悉了，再加上萧美琴，还有一个更重要的是因为美琴你要知道台湾国际这个处境是不太容易能够突破，所以要总统出去很难，但副总统有时候代表出去是相对容易的，而萧美琴刚好扮演好这个角色。说到底萧美琴出不出色呢？我们自己讲老王卖瓜也不太妥当，我就用过去很挺我们的美国众院的议长裴洛西他所讲的这裴洛西是怎么称赞萧美琴呢？这是前几天在 APEC 的会议上在 APEC 会议上，裴洛西他也去到这个 APEC 的现场，然后呢他在那边当还有张忠谋啦，萧美琴也在那边，这等于是萧美琴在驻美大使的任内的最后一次重要的这个工作。裴洛西说他具有丰富的知识，也是一位战略思想家，这完全是一个国家领袖的格局。所以其实今天美琴出来对照这个我们刚讨论的一个，其实不止刚刚那一个小时，我们这个两个月都在讨论蓝白合，这两个月都在讨论到底谁是谁的副手。那正规军，我觉得民进党这次就是正规军，我们国家领导人是要有一个可预测性。什么可预测性？你有理想也要知道说啊，你这件事情到底会怎么做。我们现在在其他对手上是看不到可预测性的，柯文哲当然不用讲，翻来覆去，侯友宜现在完全看不到他。我看未来可预测性就是看到韩国瑜全国全省拍马照，那你只有看到说赖跟萧的这一组是非常认真的在走这个台湾正轨的道路。那其他几组人，说真的，你我们还要等到礼拜三，而且礼拜三不一定会是最后结果的。我刚刚看那个，那我们嘉凯刚也是对，可能礼拜三可能要延到礼拜五，我们已经这个团队队长出来了，副队长出来，然后各地都开始在去安排这些时间了。我觉得，然后美国也肯定，这是最重要。所以你可以看到，当美国我们的众院的这个裴洛西在称赞萧美琴的同时，我们同时看到是另外一个美国的学者在说啊，柯文哲这人能当总统吗？对啊，他怎么跟北京谈判呢？所以这个事情是国际看得很清楚。就是怕国民党还没有看清楚。来佩仪，所以你说你要跟这个萧美琴这边要敲说站台的相关细节，那顺利吗？还是你已经算是起跑太慢了？我这边已经在敲了。我们都是从早上就在敲。对，然后呢，还有大家今天应该都是现在问说，美琴的那个定妆照拍出来了没有？因为大家赶快开始合成做图。也太快了，他不是昨天一大早才回来的吗？所以呢，现在我们都是先用他之前在花莲选举的那个定妆照，他不管先用。然后听说他已经在拍定妆照，这个礼拜就会有这一次这个整体的这个文宣开始进行。那我们在地方上，今天因为我在来之前，我还在我们爱家户在走街，然后大家刚好都在看电视，对，所以我几乎每一个人一看到我，都是先跟我讲说，今晚黑了，萧美琴卡定了，对不？萧美琴卡定了，对不？就是大家我感受到那一份期待，那我觉得那个期待更是来自于说，大家真的看电视看到很深，蓝白合吵多久了，然后呢，每天在分分合合，又哭又闹，然后大家真的想要看到说，第一个本来就是唯一一个确定会去登记是赖清德，那现在民进党也是已经是正。副总统的人选都已经抵定，代表是我们本来就已经准备好这个国政蓝图，接下来有一个完整的组合可以开始全国开始进行宣讲。我觉得对我们地方支持者来说，这是一个很强的定心丸。然后美琴呢，她的这个特色就是国际外交的这个长才，以及她是女性，然后又有很多这个过去年轻的时候公共参与，我觉得她这个特质也让我发现有一些我的朋友年轻朋友，他们可能不一定是那么铁民进党支持者，但他们对小美
美琴是、啊、你说他是有中间扩张性的，他们可能有时候会支持民进党，有时候不一定，不是传统那种铁绿的票，但他们对萧美琴就是非常非常高度的好感，就是说不只是支持，那个热度跟期待是很兴奋的，哇，萧美琴回来了，我看很多人脸书在分享、然后还有分享一张照片，是大家记不记得美琴几年前要出国的时候，我那我长得不一样，我这个是更久以前的，有没有很梦幻？有，这个好像是他18岁的时候的照片。我读高中的时候流行这种造型。然后呢，去年的上一次总统选举，2020的时候，因为中央党部有请我们那个年轻民代组一个，就是全国的那个跳舞的助选团。那当时他们拿给我们参考，就是说，应该是十几年前，那时候美琴还在中央党部的时候，有组成一个帅哥辣妹助选团，对对对。然后呢，就有看到那张照片是美琴在跳，那时候应该正在流行 Macarena， 然后戴那个桃红色的这个服装，是他刚回来的时候。对，然后呢，就说那时候中央党部比较穷，所以没有办法请这个团体，因为他们说要各地去表演，然后说，例如说当时就是一台卡车，然后像中央党部的党工为主，就包括萧美琴在内，就在那个车上面，然后定点到，比如说菜市场口，然后就开始在车上开始来表演，表演完吸引大家的目光来，就开始做政见的宣讲，这样，所以呢。其实我觉得，但美琴的提名对社会上面来讲，我觉得绝对我们是一个大加分。但是对我们，我觉得我们刚还是回到刚刚讲的，对台湾年轻人来讲，我觉得有一个很强的意义。因为萧美琴她不只是从基层出身，她外交版就是她的长才。但是当年她在最艰困的选区，她亲自的下去蹲点，那么辛苦的一个地方，她在那里付出她10年的时间。然后2016年的时候，当时我陪小英总统到花莲的时候，那时候我们在拍一个在地希望的宣传影片，那就是美琴帮忙我们约一个这个行程，到那时候马太安部落去拜访当地的原住民的妇女，在那边做这个家园关怀的这个行动。那我就看到我们从我们下车地我们出发到那个地方开车，是当时是美琴的助理开车载我们的，大概就要1个多小时的时间。对啊，因为花莲地方真的天大地大，去哪里都很远，就是跋山涉水。然后我发现他们跟美琴非常的熟，这几年来美琴给他们很多的帮忙，但是我到最后才知道说啊，其实他们是投票选票是投这个山地原住民，就他们甚至不是萧美琴的选票，但是他都付出他的时间，然后100%的在地耕耘的关怀。我觉得这是我们这些年轻世代从政者看到萧美琴最让我们佩服的地方，他一直以来让我们看到就是最辛苦的地方，你不要害怕，你要去耕耘。然后民众会自然会给你机会，所以今天美琴讲说我回来了，他为台湾撩 Loki， 我相信接下来他也会100%的全力付出为赖清德总统来助选。因为这些功就顾为啊，大家都觉得的确他就是一个最佳的人选，可是之前有一度感觉好像不是那么沉的那种氛围，那最后是什么临门一脚，还是说什么样的因素呢？我跟美琴是很好的朋友，到美国去访问的时候，我们还连续2餐这样这边。让他招待哈，萧美琴的个性其实他不会去求什么位置，他其实是很，他希望他不要再选举了。我讲他真实的心声，他希望他不要再选举了，他把时间都用在，他把时间用在为台湾工作上，不要再选举了。但是当我们现在国家面对的逆流，坦白讲，刚才国民党那个不分区的名单叫做民主的逆流，国民党有优秀人才，我必须承认，但不是这一种。当面对逆流。但面对我们现在只剩50天就要选总统、副总统，国民党跟民众党还在玩宫廷大戏，没有国家愿景，只有整合了要打败对方而已，没有国家愿景，只有后面的讨给骂。那美琴当然他对这个国家是有感情的嘛，你看他在美国在国际场合帮台湾做了那么多事情，那种感情好像我自己在呵护的家园有一天遭到危害的时候，当然要回来啊。那美琴除了是一个优秀的政治工作者。他不仅是，我不会用女性政治工作者来形容一个人，男女性一样，他是优秀政治工作者，但他有女性的细腻体贴那一面，他在花莲做了很多事情，让人家是很感动的，所以我觉得美琴能够担任赖清德总统候选人的副手，不仅是大大加分，会让看蓝白河看到腻、看到臭的人，突然间看到说，这边叫做希望啊，这边叫做光，叫做盐，那一边哈。还要猜礼拜三睡的狮子会不会醒过来啊？那个醒着那个会不会咬人哦？都不晓得，所以我觉得我在很多场合在台上跟台下民众讲说，赖清德跟萧美琴光选一个正常的人，下面就开始笑了。但他就觉得这一组就比较正常。那美琴很辛苦，我们大家一起帮他加油。